早点睡，我睡客厅，有事喊我。 你今晚陪我睡吧，不过你放心，什么都不做，只是抱抱。这是女人应该对男人说的吗？会不会胆子太大了？这种事还分什么男什么女啊？我只是坦诚面对自己的内心而已。你就不怕我忍不住吗？ 主动邀请一个男人躺在一张床上，是件很危险的事情。我突然改变主意了，自己一个人睡也挺好的。我也改变主意了，我们一起睡，我保证，只是抱抱。